下一个，去下一世吧，下一个。有什么愿望？你可以留下一处标记，让你和主人再见时，他能认出你。下一个。跟马出来聚聚吧。你们玩吧。你怎么待在家里也不行啊。我没事的。别难过了，将再养一只。这是旺旺走的那天。你好，请问这只泰迪还在吗？叫你旺仔吧，以后这就是你的家了。喜欢你的新家吗？以前旺旺也很喜欢握手。你只要做一只健康快乐的小狗就行了。你的肋骨这里怎么有点怪？医生，旺仔有什么问题吗？这实在是太罕见了，旺仔天生少了右边第13根肋骨。什么？以前旺旺受伤就是少了这根肋骨。旺旺，你是我的旺旺，对吗？旺旺。